お父さんお母さんきっと助けてあげるからあんまり太っちゃダメだよ食べられちゃうからね大家好我们是随阳随报今天想看部好电影吗这一次要介绍的人生一片是堪称21世纪最棒的动画并且获得了奥斯卡最佳动画长片的神隐少女 Spirited Away 如果你长期追踪我们的频道的话应该会发现神隐少女其实早就已经入选了人生一片清单但因为最近 Netflix 上架了吉卜力工作室的大部分作品让我们有机会一次重温了这些经典的动画也趁机拜读了宫崎骏导演与铃木敏夫的著作发现了很多以前不知道的秘辛因此决定要增加一些内容重新推荐一次这一部人生必看的作品神隐少女不止口碑极佳当年在日本缔造的308亿日元的票房纪录至今还没有被打破故事的女主角是一位叫做千寻的十岁少女某天在搬去新家的路上无意间跟父母闯入了一个神秘的空间也遇见了许多奇奇怪怪的灵体爸妈还因为贪吃而变成了猪而千寻为了生存决定留在由女巫汤婆婆所经营的温泉旅馆中打工并试图找到把爸妈变回人的方法在这个过程中千寻的名字被汤婆婆收去了部分的字而变成了千还遇见了一个掀起了极大风波的神秘灵体无脸男而因为电影的成功也让无脸男成为了宫崎骏笔下最知名的代表人物之一神隐少女的诞生过程很有趣根据制作人铃木敏夫在他顺风而起这本书里叙述以及导演宫崎骏本人表示神隐少女是为了一个名叫做千金的十岁小女孩所拍的千金是宫崎骏跟铃木敏夫的一个共同友人的女儿每年夏天他们会一起到山中小屋度假虽然每次只有短短的一周千金却带给了这几位偶吉桑无比的快乐并且借由观察他的一举一动回想起自己十岁时的心情宫崎骏说他印象最为深刻的是千金惹人厌的样子而这也传承的出现在电影开头坐在车里不耐烦的千寻摆着臭脸的模样至于电影的核心宫崎骏表示十岁的孩子处于一个非常关键的时刻尚未脱离父母的羽翼可是又已经发展出自我的意识甚至开始面对一些生命中的挑战因此在故事里面千寻被丢进好人跟坏人混合存在的世界里展开修炼学习友爱和奉献并且发挥智慧让自己得以返回原来的世界虽然这一部以孩子为出发点的神作在某些方面稍微丑化了大人例如将千寻的爸妈变成了猪就像是在影射那些经济不景气时只会满嘴抱怨却不做点什么的人一样但宫崎骏表示他的目的并不是要让孩子认清父母的真面目反而是提醒大人们我们都曾经有过十岁的童年就在观影时一起回到那个年纪帮千寻加油吧今天的节目我们想要探讨神隐少女里面的三大主题分别是名字的意义当家台柱无脸男以及千寻的成长最后则会用 Q&A 的方式回答一些你可能会有的疑问人生一片清单是我们从看过数千部的电影中挑选出来对我们的人生有很大的影响或帮助认为是一生必看的电影如果你也想参与这个计划的话除了要把电影找来看之外也请记得要打开字幕订阅我们的频道并且按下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清单更新时的通知咯神隐少女有一个比较少人知道的核心讯息那就是语言的力量语言不等于说话而宫崎骏就是有感于现今的世界里每个人都有表达意见的方式与管道可是却有许多人只顾着说话而忽略了语言的内容导致到处充斥着毫无分量言不及义的杂音更凸显了现实的空虚当千寻来到汤屋时白龙提醒他要告诉汤婆婆我要在这里工作就是因为比起我不要或是我想回家这样瞬间会被忽略的抱怨让我在这里工作却有着无比的分量让即便是汤婆婆这样狠心的人物也无法置之不理从语言的力量延伸出来的是电影里面一个很特殊的元素也就是名字当千寻跟汤婆婆签署契约时要求千寻写下全名接着呢汤婆婆施了魔法把她姓名里的三个字收了去只留下千而这个也成为了她接下来的名字而夺取名字所代表的就是剥夺身份自由以及话语权随着千寻在这个世界里待的时间越长他发现他竟然慢慢忘记了自己原本的名字而不只是千寻其他的角色像是白龙也都因为名字被收去而遗忘了过去导致自己无法摆脱汤婆婆的控制宫崎骏说夺取姓名这个行为目的并不在改变称呼而是想要完全掌控对方的意思我们觉得名字在这个故事里象征的就是一个人的自我而当名字被绑架了之后一个人就会慢慢忘掉自己是谁进而受到控制而当一个人忘了自己是谁就很有可能开始追逐不属于自己的东西甚至变成了不是自己的人一个不了解自己是谁的人很难得到自己真正想要的东西 If one doesn't know who she really is it's hard for her to find what she really wants
无脸男是电影里面的关键角色，但是你知道他最早只是宫崎骏所画的分镜图里面站在角落的一个小角色吗？原本神隐少女的故事是要安排千寻先打败汤婆婆，后来发现有一个更厉害的钱婆婆，才跟白龙合力一起对付她。但因为这样双展开的剧情会让电影超过3个小时，宫崎骏才同意修改故事，并偶然在分镜图中看见了无脸男，然后询问了制片铃木敏夫的意见之下，决定以无脸男当作故事发展的核心。而这个角色的心路历程可以从神隐少女官方后来发行的印象专辑里面无脸男的主题曲《寂寞之歌》的歌词里看到。寂寞寂寞，我独自一个儿，喂，转过来，向这边来，想吃想吃，我想吃掉你，你好可爱呀，我一定不会让你寂寞哟，想要想要，我更想要，这个多好啊，我想要，赠送赠送，把这个送给大家，你也想要吧，我可以给你哦，你我不会给的吧。在电影里面，无脸男是一个没有被交代来历的灵体，原本孤独的在桥上徘徊，没有人愿意理他，直到某天他看到千寻之后，便跟着他来到汤屋外面。胆小怕生的无脸男原本不得其门而入，但善良的千寻却为淋着雨的他留了一扇门，让他进入汤屋，却让他见识到了汤屋里的灯红酒绿。原本寂寞的他仿佛看到了机会，一个能够被别人在乎的机会。后来当他发现黄金可以引起别人的注意时，他便开始大量的变出黄金去迎合，而汤屋的众人也开始对他改观，把他当成大爷一样伺候。但他仍旧不满足，因为他能给的千寻不想要，而千寻想要的自由他却给不了。得不到千寻关注的他开始发控失怒，将身边其他的人吞下，以为这样可以填补他的空虚，却只让他越来越膨胀，越来越饥饿。看到这一段剧情，我们其实感触很深，因为无脸男不正是许多人的写照吗？我们都渴望能够被世人接受，被大家喜爱，有些人甚至为了得到关注会做出许多哗众取宠的事，甚至很多时候精神上的空虚会使得我们转向物质寻求慰藉，但是追求更多反而更寂寞。而事实上，我们真正需要的只是那些爱我们的真正重要的人的在乎。就像无脸男，因为他真正在乎的只有千寻，所以即便他表面上获得了众人的奉承，但那些对他来说其实一点意义也没有。反倒是后来当他洗尽铅华变回了原本瘦小的无脸男，并在钱婆婆那里找到他平凡却安稳的归属时，心中终于获得了满足。而无脸男与千寻的互动故事也告诉了我们，属于你的就珍惜，不该你的就别要。 Cherish what's yours, don't take what's not。 宫崎骏说，神隐少女的故事并不是要告诉孩子因为是电影所以到最后一切都可以圆满顺利，而是如果是你一样做得到哦。因此这一次的主角千寻没有超能力，也不是什么公主贵族，她就跟一般10岁的孩子没有什么差别，爱耍一点小任性，偶尔会露出对父母的不耐，但还是对父母颇为依赖。随着危机发生，千寻一个人来到满是神魔灵体的汤屋，这个新的环境对他来说不止陌生，更充满了恐惧。而千寻也面临了人生到此为止最大的抉择，是要勇敢接受成长的挑战，还是让自己继续当个需要人照顾的孩子？但在情势的逼迫之下，懦弱已经不再是个选项，所以他只能够鼓起勇气走向成长。千寻刚刚进入神隐国度时的那一种惊恐与彷徨，就像是我们亲身经历过初次离开家的保护，体验到真实世界时的那一种震撼。在过程中，我们会害怕，会退缩，更会遇到诱惑而失去自我，但这些都是让我们成长的机会。而随着长大，吃了几次或硬或软的钉子之后，我们开始发现原来这个世界并不是围绕着自己在转的。不过当一个人有了这样的感觉，充其量只能够说他的心态变得世故了。真正的成熟是明白了，即便这个世界不是围绕着自己在转，自己却还是有能力以及责任去尽一份心力让这个世界更好。千寻就是有了这样的体悟，当他发现身边其实还有更多的人比自己不幸，而且自己是有能力可以帮助他们的时候，他决定挺身而出。而千寻帮助他人的剧情就是在象征这个孩子蜕变的过程。在片中我们跟着千寻一起前进，看着他从原本的不知所措到后来的鼓起勇气，甚至最后还能够点醒其他比他年长许多的人，都是在提醒我们维持初衷的重要性。最后当千寻将父母恢复了原状，又找回了白龙的名字，并且找到了回家的路，他也正式告别了童年，朝着更成熟的自己迈进。所谓成熟，就是明白自己该做什么，要往哪去。Being mature is about knowing what needs to be done and where you need to go.